太理解大哥，我这意思，不是太理解你。我们正常吃饭不违法。那咱们战友聚会，你看看。今天的我不相信你们这没有当兵的。今天的战友聚会啊，这是聚会都这儿呢。没法。这是我们订的房间。我们没违法。你要说去，我们这瞅客去的时候，对吧？对。你这没有，你没有你们这样的，干啥的都让人带人了呀？哪儿的？问问他们是哪儿的？这个是现在这问问他们是哪儿的？我这你们是执法，你们还是听领导的。对，你们那是违法也得听领导的，是吧？我们执法这也谁都违法不违法呀？让大家去了解。我真的，大哥，我也不为难你，哪个领导找你说的？叫他，你他说的哪的？哪个领导？哪个领导找你们说我们吃饭呢？你们的点带人。今天的我们战友聚会啊，这是我们订的房间。你们能理解呀最好，你要理解不了我们也违法。理解不了。大哥，我们不理解，主要是不理解，遵纪守法，是吧？好像我们不会不好，不是说理解。这不是理解的事儿，我们这遵纪守法的，我们是你说社区咱也不是小偷，对吧？干啥呢？你说没说你们。我们当兵还当错了是哪儿的？谁说没说你当错了啊？这家伙当兵身边还敢当兵吃饭你还拿着还来走，还往家走？我们是违法的还是哪儿的？是了解情况了，过了这个意思。你了解情况，你说。了解情况，你看了吗？都我们在一块吃饭呢。不了解情况。那看我们这边呢，除了有个共产党呀，都是超级虎。明天那个找分那个，哪个都爱国爱党爱家的，咱们有那两个。我们哥几个都啥呀？一会儿我们家吃顿饭，搞庆祝饭。我们家哎，这是调过来，大哥呀！你们是当兵的，你调过来，你都知道你们下不下去这手，哪儿下的？有分儿都有功，有分儿都足呗，对吧？你或者是平常像了解啥情况也中。对，现在就不让去。没说你们聚会不让去。今天了，我告诉你，我们战友没事我们订个房间，一会儿都吃顿饭。15，今儿整个15一里头这么的，对吧，大哥呀？都战友啊，都战友，没搭茬，都是战友。连战友带朋友，我没朋友哪儿当然哪有你们这样的？我们全都是哥们儿，也都是战友，都是一越战干嘛的？那块儿，我跟你说，这人打越战的都有。你这都是为共产党效力的人，你说也不合适，真的。不合适。你说大家伙儿聚个会，吃点饭，你说你至于你说完了还来走？有啥人要不把这说也不。这事咱们得说说吧，咱们是河北省唐山市吧，过年以后咱这战友间的聚会，订个房间的整个这个啊。我们这点好心情全让你们。哪年哪月啊？2019年2月18号，正月14晚上啊。